关于真理太抽象，我们不太好说清楚。我们用一个简单的办法把它叫具体化一些。科学上总是用这个做实验的办法来把一个复杂的事情弄简单，然后再研究它，然后再找它的规律。哲学上也是用这个办法。哲学上就是把一个抽象的东西用个具体的事情来表示。所以我们讲真理的讲不清楚的话，我们讲一个真币可以吧？一张钞票它是真钱还是假钱都可以吧？啊，好，那我问你们，一张钱，我们说它是一个真币，是意味着什么呢？怎么才算一个真币呢？大家想一想。其实，如果要我给它下个定义的话，就是国家盗币厂印的那些币、那些纸币就叫真币。这就是当我们说真币的时候，实际上是把这一大长串给它简化了而已。你所有在用真币这俩字的地方，你都可以用它全程替换一下。比方说这个售票员，或者这个收银员收到一张钱，你这不是真币。变成你这个不是国家造币厂印制的纸币，是一样的，意思一点变都没有。所以这就是它的定义。但是能用这个定义去检验这个币的真假吗？可以用它去检验吗？有时候可以。比方说，警方捣毁了一个制假窝点，进去之后发现那个印刷机还在印啊。还有很多半成品、油墨什么都在堆了一屋子，这还有成捆的印好的这个纸币，这个是真币还是假币？一定是假币，因为它不是在国家造币厂印的嘛。警察不用拿那个验钞器一张一张验啊，说这个确实假币，用不着，因为它不是在国家印钞厂印的，一定是假的。就算它造的非常好，非常的这个像。拿那个验钞机都验不出来，它还是假币，对吧？所以用这个真币的定义是有时候是可以拿它来检验真假的，可是不是总是这样，不是总能够这样啊。什么时候就不行啊？像这个一个在超市里边，如果拿到一张钱，这个收银员大概是不能说你等一下，我打个911，让警察调查一下这个是不是从那个国家印币厂印出来的，你就不能用这个办法，你要用什么？用这个验钞机。这个只是这个真币的一个定义，而这个验钞机是我们真正来验证这个是不是真币的一个手段。所以一个事物它有定义和检验标准这么两个概念在这里边，不能混的这俩啊。定义是它的内在本质，而检验标准呢是外在形式。那个本质一定得露出一些东西来，外在的东西，然后我们才能知道它是不是那个本质。所以一个是内在的啊，一个外在。孔子也讲过这个文和质的关系。文就是这个外在形式，质就是本质内在啊，这就是这个定义和检验标准，这俩是不能混着用的，不能够混淆。比方说，我把这定义改一下，说国家造币厂印制的纸币，并且能够通过验钞机验的那个币叫真币，能这样定义吗？能把它混起来吗？不行。国家造币厂印的纸币，就算验钞机验是假的，那也是真的。你们听说过那个错币吗？印的时候，一个环节出错了，结果什么哪个字印反了，或者怎么哪，经常有这种错币，对不对？那个错币，把关不严就流通出来了。流通出来之后，拿到之后，那个你到银行去，它还是真币，不是假币。印钞机是一印它就给你吐出来的啊，可是它还是真币，所以你不能把这俩掺和一起，这是两个东西啊。这是我们说用一个具体的东西容易理解。那我们看看真理呢？真理其实也有真理的定义和它的检验标准啊。真理的定义有多种，从古希腊开始一直到现在，哲学家们都天天在争论这个。其中
最有代表性的定义有这么几个。第一个叫做符合论，说我们说一个理论或者一个信念是真的，是它确实是那样，它与事实相符合，所以我们说它是真的。这是其中一个定义，叫做符合论啊，这是一种。符合论呢，很好理解。比方说，我们说奥巴马讲英语，这句话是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因为我们看过他电视上他就职演说，他什么这记者招待会啊，我们都看过啊，他确实在讲英语，所以这就是符合，它跟事实符合啊，这是广泛承认的一种对真理的定义。包括马克思主义也是这样说的，说真理是客观世界在人的意识中的正确反应，其实就是这意思。客观世界是那样，它正确反应嘛，所以它跟它是相符的啊，这样。但是有很多哲学家不同意这种说法，为什么呢？说奥巴马讲英语是真的，大家能够通过看电视看什么来判定啊，它确实符合事实。可是拿破仑讲法语，你怎么办？拿破仑是200多年前的人，那时候没有电视，也没录音。你现在你说对我们现代人来讲，我们判断这句话的真假，我们根本没有办法用这个办法去判断，因为什么？你不可能再听到他的讲话啊。所以如果用这个办法来判断定义真理的话，我们有很多事情都没法定义它是真的。可是拿破仑讲法语，世界上没有一个人说这是假的，大家一定都承认它是真的。那这是为什么呢？好，所以又提出了另外一种观点，说拿破仑讲法语之所以它是真的，是因为大家都读过历史，历史书上记载拿破仑是当过法国第一共和的总统，后来还又复辟，当那个法国的国王，然后又100天以后又滑铁卢又被打败了。哎，他既然是法国的国王，他既然是法国人，法国人总是讲法语的了，这个没有什么问题。所以大家是基于法国人讲法语这样的常识，历史书上记载他是法国国王啊这样的记载，而断定说他讲法语应该是对的，是不是？所以并不是我们真正听到过他讲法语，而是经过一些常识或者历史记载的一些东西。那么我们为什么相信这历史书记载的对呢？是因为历史学家是编造过很多历史，可是拿破仑是法国人这一点他没必要编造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相信这个他历史学家记载的这一件事应该都是真的。所以拿破仑讲法语这句话，因为和我们已经有的这些常识概念不矛盾，所以我们认为这句话是真的。所以这叫做容贯论，就是一个信念和其他的信念不矛盾，这就是真的啊。这两种观点打来打去，一直到现在还在争论啊，你的不对，你的不对啊。再说，还有第三种叫做共识论，就是一个事情大家认为它是真理，是因为某个特定群体一致认为这个东西就是这样，对，用不着是不证明去啊，就是这样啊。到底谁说的对呀？有没有什么意见？好，其实我一直在想这个问题，到底是怎么算真理啊？如果我今年48岁啊，有一天啊突然不行了啊，如果这个事情没想清楚，我会很遗憾的。好在我对这个问题已经想出了正确答案。好，我们分析一下。我们刚才说了，任何一个事物总是有一个定义，有个检验标准。你们看看，这个一个信念与事实相符，实际上就是真理的定义。所以我们说这个东西是真的，实际上就意味着这个东西跟事实相符而已。所以这个符合论实际上是它的定义，而这个容贯论呢，实际上是它的检验标准，真理的检验标准，对不对？它不是它的定义。
你不能够拿这个定义去直接检验那个东西是不是真的。就像我们说，你不能拿我真正听过拿破仑讲法语，所以我认定法国人讲法语是真的。你可以拿这个验证奥巴马去，你不能验证拿破仑去。咱们拿那真谛那个已经讲过了啊，道理一样。所以符合论呢是不能够，是不可以什么事情都拿它去验证的。但是这个容贯论是可以，什么事情都拿它做验证。所以容贯论是它的检验标准啊，就是我们任何的一个理论，要看看跟我们已经有的那些理论是不是相冲突。如果相冲突，那就是假的。或者你已经有的这个理论是假的，是吧？等等，这样是这样的，所以这就是我们检验它的一个标准啊，这个就容易理解。那这共识论是什么呢？好，共识论呢，对，我们在说一个信念和其他信念不矛盾的时候，就暗示着有一个概念的一个框子。这框子都是我们认为已经对的那些东西放进去，然后再拿一个时候看看跟这些冲突不冲突。好，那个框子里总要一个一个往里放了，最初放进去的那几个怎么判断它是正确的还是错误的？对，就要靠这个了，就靠这共识了。所以最初放进去的那些东西，没有别的办法检验，就是看看是不是大家都公认。比方说法国人讲法语。你没办法用其他的再去证明，这是常识。所谓常识，就是大家都公认的。几何学里边，欧几里得几何里边有什么定义，加公理，再加逻辑，搞出好多定理来。而那些定义啊，叫公理，公理是没法证明的。这些公理就是大家只要是心智正常的人都认可的，这叫公理，这就是共识论。好，所以你这么一分析，你就发现，哎，这些东西啊，别吵了，你们说的不是一回事儿。这个是说的它的真理的定义，也就是它你的含义到底是什么，而这个才是检验真理的那个标准。好，这就引发一个很重要的问题，就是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。这是粉碎四人帮以后，这个在中国出现了一个大讨论啊。这个当时两个凡是什么的啊，那《光明日报》发表这篇文章引起大讨论，最后它导致邓小平复出啊，等等啊，拨乱反正啊，世界三大项目。从历史的意义上讲，这篇文章确实起到了很重要的意义啊，这个不可否认。可是这句话对吗？从哲学上看对吗？这句话出来之后，当然凡是派的有疯狂的反扑。即使在除了凡是派之外，很多哲学家也在想这个事儿，这个提法对不对？很多人说，感觉不对，可是又说不上哪不对了。说，那起码是不能是唯一标准啊，可以改成标准之一，或者改成最后标准，那么都可以。但是唯一标准感觉不对啊。那么现在我们分析一下这句话，实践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个事实嘛。所以实践是检验真理唯一标准，其实就是说的这个符合论，跟这是一样的。实践这个事情真正做一做，做一个实验看看，就是那样，那就是事实啊，这个实践。所以这个变成了符合论，也就是一个信念与事实相符，是真理的验证真理的唯一标准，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，其实就是这意思。刚才我们已经说了，这是不对的。为什么？实践和真理相符合，理论和实践相符合，那只是真理的定义，它的含义是那样。但是你要想检查它是不是符合，要靠别的办法。靠什么呢？首先一点就要靠理性。很多中国的问题啊，很多啊，它根本用不着实践。说现在说要摸着石头过河，很多事情根本用不着摸，很多人家早就做了的，你就照着做就完了，是吧？你自己还在摸，你用不着。另外，你自己看看你的那个宪法，矛盾重重，
还用不是磨石剑过河，还磨这石头过河啊？里边规定共产党是是共产党领导的这呢，可是你又说共产党要在宪法之下，说没有政党能够超越宪法，这不是矛盾吗？对不对？这个还用靠实践去检验吗？这不靠理性就能判断这假的吗？对不对？先把那些东西搞定啊！里边又说言论自由，保障言论自由，可是呢又要维稳啊！这有什么不好的言论传进去，堵着你家不让你出来啊？这叫啥事儿？先把这一看就是什么不符合荣贯论的，先把这个搞掉，是吧？啊，用不着实践，用不着摸着石头过河。所以这句话，我们说他错就错在把真理的定义当成验证真理的标准，是不是这样？这句话错就错在这里。关于这个验证真理的标准，我们可以再举一个例子，就是那个比萨斜塔，大家都知道的，这个传说伽利略从那塔上做过一实验，把一个铁球一个木头球同时扔下去，看看谁先落地，做过这个实验啊。那这个为什么做这个实验呢？是因为亚里士多德有一个物理学定律，他说重的东西先落地，轻的东西后落地，是吧？重的东西落得快，轻的东西落得慢，是这样。那伽利略就不信，就拿了两个，一个重的，一个轻的，结果落下去是几乎是同时落下去了，啊，就推翻了这个传说。很多人怀疑说应该没有做过这样的实验，因为根本不需要做，用理性就能解决，就是拿一个重的东西，拿一个轻的东西，把它捆到一起，应该比原来落得快还是慢呢？你看啊，假如说亚里士多德那个是正确的话，就重的东西就落得快。那么把一个球和另外一个球，无论是铁球还是什么，一个铁球再捆一个木头球的话，木头球轻，它也总有重量了，加到一起，那个组成那个整个的球，总比原来的铁球重了。所以捆到一起应该是比原来的铁球落得快才对，是不是？啊，这是一个推论。可是你反过来想，一个铁球，一个木头球，铁球快，木头球慢，把它俩拴到一起，一个跑得快的后边有一个跑得慢的拖着他的后腿，应该呢比原来的铁球落得慢才对，因为有一个跑得慢的拖你后腿嘛。所以根据同样一个理论，能够推出两个截然相反的结论，这就说明什么？你这里是有矛盾的，你不符合这种贯论，所以你那个原来说法一定是错的。就是通过理性，其实就能够推翻亚里士多德那个观点。所以如果假设他们落得一样快，那就没有矛盾了，对吧？所以很多人认为不需要做那个实验，就可以推翻它，就是用这个荣贯论就能推翻它啊。那我倒是觉着，可能这个伽利略可能真的没有做过实验啊，也照样可以得出结论。好，我们再总结一下关于真理里边的几大误区。首先，刚才说了，把真理的定义和它的检验标准相混淆，这是经常见的一个误区，啊，非常见的一个误区。刚才那个实践是检验真理唯一标准，我们感觉它不对，其实就是它把这个混淆了。啊，不光是在这种大是大非啊、治国安邦这个问题上容易产生错误，我们日常生活中也经常犯这种错误。举一个例子，比方说，这个不是说日常生活，我们平常人在讨论问题的时候也经常犯这种错误。比方说这个，我有很多教会的朋友啊，好，我有很多教会朋友，他们这个都是挺好的啊，都挺好的人，在我看来都符合儒家讲的这个仁义礼智信啊，人都非常好啊。不过也有那个不好的，就是说谎啊、骗人的这个也有啊。所以我有时候就跟我们那个教会的朋友我说，基督徒里边也有说谎
他们就会反驳我，说那都不是真基督徒，啊，说那不是真基督徒啊。我说为什么他说他不是真基督徒啊？因为他说谎，基督徒都不说谎啊，所以他们说谎啊。哎，这样的讨论你发现吗？他们就犯了一个错误，就是他们把基督徒的这个定义里边加入了一个不说谎。实际上，什么叫基督徒呢？你只要受洗了，你按时参加教会的活动，交奉献，这个就是基督徒了，对吧？啊，这就是已经是基督徒了。你不能够再加上并且不说谎，才叫基督徒。就像我们刚才说那个真币，那个是国家造币厂生产的，并且能通过验钞机的检验，不能这样啊。所以基督徒就是你受洗了，你遵守那些凡是邀请做的都做了啊，就是基督徒了。可是那个说谎不说谎，这是一个检验标准。一看检验出来他说谎，他说谎呢，他照样还是基督徒。就像那个造币厂出了一个错币，出了错币，验钞机通不过，他照样还是真币，他照样还是国家造币厂出的一样啊，只是你出了一个次品而已，对吧？所以不能够把不说谎当成检验是不是基督徒的一个标准，这就是定义和检验标准不能相混的啊，这样。所以我相信大家也跟这个很多教会的人士争论过这个问题，可是你不知道怎么反驳他，说他这个问题都在这儿，他说的好像又驳不倒他似的，问题知道了。第二个呢，就是这个客观真理和绝对真理，很多人把这两个概念给混淆了。什么叫客观真理呢？客观真理啊，是说这个东西它不以人的意志为转移啊，就像真相只有一个啊。我们说一个镜子，啪把它碎了之后，你想把它再拼成一个破镜重圆，再拼成一个的话，你只有一个办法把它拼起来，就是按照它原来什么样把它拼成什么样啊，这叫客观真理。所以人去世之后，到底是上天堂还是下地狱呢？啊，这样的，还是那个人是轮回的，是佛教的说法轮回的呢？这俩不可能同时真，只有一个是真的，这个就是对，或者两个都不真，这个客观。而绝对真理呢，是说这个东西就是这样，不可能是别的啊，这是错的。因为什么？因为我们从刚才那个真理的检验标准啊，就能够知道没法得到绝对的正确的。说只是说你放进来这个东西跟原来的不矛盾，它不矛盾不一定它一定就正确的。你现在发现不矛盾，你将来可能会发现它有矛盾。我们科学上这个例子太多了，原来都觉得它是对的，后来发现另外一个问题啊，所以没办法保证它是绝对对的。凡是声称拥有绝对真理的这些人，他什么惨无人道的事情都能做出来，因为我这有绝对真理了，我还管你别的，对不对？你这是绝对真理啊，你们不同意这个，那杀死了，对吧？对，所以这个绝对真理。有什么区别？好，区别的在哪？很多人是说觉得有一个客观真理在这儿，他们把那个叫做绝对真理，不是。有个东西在这儿，但是它到底是什么样，我们仍然是说不清楚。我们仍然是有可能这个，但是就算我们说不清楚，它也在这儿，这就是客观真理。但是它是个客观存在，并不代表它是个绝对的东西，绝对一定是人来理解它。被叫做真理。对，是这样。然后这个概念啊，没有人提过，从历代从这个哲学史上没有人提过，但是我觉得这是个很重要的概念，就是既然说没有绝对真理，那我们干嘛要坚持真理呀？我们说我们要为了捍卫真理而死，这不都是很崇高的吗？孔子也说朝闻道，夕死可以。孔子说的到底是不是绝对真理？好，实际上孔子我们现在说这真理啊，一定要把它分成两个，一个叫做个体真理，一个叫集体真理。个体真理就是我这个人认为什么什么是真理，什么什么是真理。我假设认为这是真理的话，我一定要誓死捍卫。所以我们说为真理而献身，都是指的个体真理，是一个人的这个。可是
我认为真理的，别人不一定认为真理。那么，如果我认为是真理的，别人也认为是真理，这种就叫做集体真理，或者说大部分人认为是真理，那个才叫集体真理。那个集体真理是不能够用死来捍卫的，注意，那个是不能用死捍。个体真理你可以死捍，因为用死捍卫只牺牲我一个人，我是牺牲我自己。可是你去捍卫那集体真理的话，牺牲是别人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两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。在说真理的时候，你也这样说，你说那是个体真理还是集体真理？集体真理是大伙都认为是真的，怎么形成那个集体真理？靠民主。这个东西说大家都认为，或者大多数人认为是真的，怎么才能保证它呢？就是投票。美国总统选举啊，那么多候选人，到底谁适合当总理呢？当美国总统呢？一个人一个主意啊，那怎么办？大家投票看看，多数人认为这个奥巴马适合当总统，那就叫做集体真理。但是你不能够用武力去说，既然奥巴马是适合当总统，我用武力保证他，或者我写到宪法里保证他当总理，不行啊，不行的。这个集体真理一定用民主的办法才能。好，所以大家最容易混淆的是这个，就是把真理本身和如何坚持真理相混淆。既然这东西是真理了，我就要用尽一切的手段，包括暴力来坚持它。不对，就算它是真理，也不能够用强制办法去坚持。就像说，前不久这个韩寒写了一个韩三篇，其中就说现在这个选举啊不适合中国，因为什么？就算是选举，也是共产党当选，那有啥区别？你现在让他当选有啥区别？所以说不适合选举。错，共产党是不是这个是伟大光荣正确？这个是真理本身啊。这个伪光正那是另外一回事啊，但是即使你是伪光正，也应该是选出来。对，最后投出来确实是投出是你 ，OK， 我都认，对吧？为什么？你坚持真理的这个办法是对的，你现在用宪法来保证它，那个坚持你这个真理的办法是错的，就在这儿。所以那韩三篇里边有很多是没有经过思考。大家要学会用哲学角度去思考啊，这个坚持真理的正确与否，跟那个真理是两回事儿。那个错也好，对也好，你那个坚持它的那个一定要对，才能保证整个社会是啊。好，今天就讲这儿啊。听懂了吗？